当我最需要爱，你却不在。无情的爱像独白的难挨，你不在，高兴还是悲哀，你都不在。我受的伤早偷偷好起来，但你不在。走着走着，却是有些人不在了，但是你们都在。台北，你们好吗？终于回到家了。台北是我所有的梦开始的地方，也是我出道的地方。今天晚上是我第五次公蛋，我们在台北小巨蛋真的是有许多许多的回忆，对不对？那至于最近发生的事，我说最近发生的事，你们甚至比我知道的更多啊！我做过什么，我自己也是看新闻才知道的，所以反正真相我知道，真相不是那么的重要，对不对？真相不重要，真话也没有那么 juicy 啊，也没有那么的重口味啊。但是好了好了，我知道。真相不重要，流量最重要，对不对？我终于明白了。人生是一个竞技场啊，你永远不会知道前面扑出来的会是什么。但是斗士没有选择的权利，是你们给我勇气，我会为了我爱的音乐，为了爱我的人，继续奋斗，继续搏斗，哪怕这是一个人独自的战役，我们重新开始吧。
黑暗中摸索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失去了方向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的家人生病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烦躁忧愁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没有了工作，没有人愿意靠近你的时候，当你身体不适，当你被遗弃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孤单只剩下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被丢石头被泼脏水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面对谎言指指点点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失望绝望迷茫的时候，当你喘不过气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跌到谷底有人背叛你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无所不从背负重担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有理说不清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走在死荫的幽谷里，当你没有做什么，但做什么都不对的时候，当你选择活下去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决定原谅伤害你的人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祝福他帮他祷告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转向上帝不动摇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当你赤手空拳也要战斗，当你决定成为竞技场的人的时候，不要害怕。患难生忍耐，不要害怕。忍耐生盼望，盼望必不至于落空。那就没有什么好，没有什么好，没有什么好。